Baby Tiger， 快来订阅我们吧！小心喷火车！大家好，我是消防车高迪。哇！现在我来给大家展示一下我是怎么灭火的，看好喽！哇，好酷啊！遇到火灾，记得拨打火警电话来找我哦。消防车高迪好厉害呀！刚刚那点小火对他来说不算什么。是呀，就算是一辆着火的汽车，他也能轻松搞定。着火的汽车是那样的吗？嗯。小家伙们，我新发明的喷火车厉害吧？喷火车，让整个城市都烧起来吧！高迪，救救我们！发生了什么事？有辆喷火车在到处喷火。乐嘟嘟胖嘟嘟，你们受伤了，看来我需要支援。是高迪，贝勒湖城市里出现一辆喷火车，我需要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螺旋洒水车呼噜噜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洒水车保护你，温度太高，我来降降温。大火大火，别想靠近，哦，现在安全了。时候消灭喷火车了！哇呜哇呜，避开大火，不后退，向前冲，走狗！哗啦啦啦，挡住大火，勇往直前消灭它！交给我吧，瞄准目标，砰砰砰砰，加速喷出水炮弹，击中了！我的喷火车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别担心，我会把你修好的。可恶的超级汽车，你们给我等着！花园大道。
哇，公园里的花好漂亮呀！嘿嘿，雪莉，我们一起和小花拍张照吧。好呀。啊！花儿怎么消失不见了？啊！啊！哇，小花，让我闻闻你香不香？嗯，怎么回事？小花们，来喝点水吧。你的花好像正在消失。嗯，根据我的判断，一定是有人把花都偷走了。啊，是谁呀？嗯，哈哈，是我，麦特博士。我要让整座城市的花都消失。去吧，我的鼹鼠车们。哈哈哈！哦，原来是你们在捣乱！可恶的鼹鼠车！嗯，我得想个好办法。有了，呼叫指挥中心。妮娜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哎，发生大事了！我今天早上起床后，吃完早饭想去花园里散散步。妮娜，你快说重点！啊，哦，重点就是城市里的花都被鼹鼠车偷走了，我需要大家的帮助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铁臂挖掘机酷宝，跳跳出租车妮娜，装甲消防车高迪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消防车喷喷水，让我们把你抓到。大大胆子一二三，对着洞洞挖呀挖。大大水炮快发射，对着洞洞喷呀喷。大大胆子跳高高，对着洞洞踩呀踩。小炮小炮变枪炮，人类配合抓住你。哦，还有两辆鼹鼠车。水车，啦啦啦啦啦！嘿，咕噜爷爷，早上好呀！您又在给小花浇水了。没错，这可是我的工作。那您继续忙吧，我要去巡逻了。
再见，雷克警长。嗯，呼噜爷爷什么时候跑到我的前面了？嘿，呼噜爷爷。呼噜爷爷变得好奇怪呀。怎么回事？我的泡泡洒水车太厉害了，这次看你们超级汽车怎么办。雷克警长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请帮我联系呼噜爷爷，让他别再喷泡泡了。开心虎，快看看怎么回事。嗯。哦，怎么有两个呼噜爷爷？你们在叫我吗？看来喷泡泡的洒水车是假的。嗯，要赶紧抓住它。嗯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螺旋洒水车呼噜噜，超级汽车出动。水花呀花，汽车们转圈圈，一不小心摔一跤。哎呦！别担心，我来了，泡泡都冲干净，哗啦哗啦下雨啦。救护车飞呀飞，受伤了别害怕，哇呜哇呜我来了。谢谢你。泡泡车别想跑，开雷达照啊照，一五一五找到了。站住！别跑！加量发射！不好，我的雷达撞坏了。没关系，我来帮忙行长。我来清理泡泡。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转转右看看，泡泡车躲在大树下。嗯，怎么不见了？飞呀飞，飞呀飞，左找找右找找，泡泡车冒出小泡泡。被我发现了。洒水车哗啦啦，洒水枪会旋转，挡住所有大泡泡。泡泡车别想跑，加速度追啊追，瞄准目标抓住你。任务完成。这次先放过你们。既然你这么喜欢喷泡泡，那就去给我们洗车吧。博物馆风波。哦，哇，是霸王龙的化石。我们来玩轮流扮演霸王龙的游戏吧。好呀好呀。可怕的霸王龙要来抓你们啦。我们好害怕呀，快跑呀。好，我来啦。哎呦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哎，在博物馆里不要追逐打闹。你是最厉害的霸王龙吗？怎么摔倒了？哼，霸王龙生气了，我要把你抓住。霸王龙来啦！
好疼呀，救救我，也救救我。看来我需要支援，呼叫指挥中心。安琪，有什么事吗？我站在博物馆里，这里发生了事故，你们看。别担心，没有什么事情是解决不了的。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大力士吊车阿力，飞天救护车安琪，七彩搅拌车瑞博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哎呀呀，风帆里乱糟糟，糟糟！哎呀呀，恐龙化石不见了，全碎了！哎呀呀，所有雕像都倒下！哎呀呀，我们快点行动吧！嘿呦嘿，伸出我的长手臂，有力气。嘿呦嘿，大大石块吊起来。嘿呦嘿，恐龙化石找一找。嘿呦嘿，一块一块搭建好。完成了。哇哦，霸王龙又出现了。可是雕像怎么办？看我的魔术表演吧。变呀变，大大滚筒转呀转，转呀转，变呀变，七彩水泥变出来，好漂亮。变呀变，小小裂缝修不好，变呀变，变回原来的模样。哇，好神奇。我来啦，张开翅膀飞，受伤疼痛别害怕，别害怕，我来了，发射光火治疗你，我来了，统统全都消失吧。耶，太棒啦！现在让我们一起帮忙把博物馆变回原来的样子。好的。呼啦啦呼啦啦，恐龙化石放在哪？呼啦啦呼啦啦，快点快点放中间。呼啦啦呼啦啦，雕像雕像放在哪？呼啦啦呼啦啦，快点快点放旁边。呼啦啦呼啦啦，超级汽车有办法。呼啦啦呼啦啦，一只一只回来啦。失控的赛车，热身完毕，今天的状态非常好。是吗？福特，你怎么来了？哼，当然是要挑战你了。来吧，看看谁的速度更快。切，谁怕谁？方向错了。
我的身体不受控制了，啊！旋风，快帮帮我！不好，这样太危险了，得赶快让它停下来！呼叫指挥中心。旋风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智能跑车福特失去了控制，情况紧急，我需要支援。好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过速赛车前方，超雷达警车来客，大力士吊车马力，超级汽车出动！大家分头行动，避免碰撞发生。好。滴滴，五快快停下！十字路口有危险，轰隆隆，速度太快，小心别撞到！哐哐哐，伸出手去拦住。不要冲，大钩子甩一甩呀，轻轻吊起来。谁来帮帮我？怎么停也停不下。谁来帮帮我？我也好害怕。让我来帮你，追呀追呀追上你。让我来帮你，不要再停停。前面正在施工，我们要掉进去了，我来帮忙。滴滴，超级车来了，发射大王拦住你，向后退，用力用力向上拉呀拉，快坚持不住了。哐哐哐，吊车来了，伸出手臂扣住你，慢慢的把你吊起，现在安全了，我得救了。谢谢你们救了我。你没事就好。嘿，福特，我们的比赛还没有分出胜负呢。来吧，比赛继续。你还是先修好自己再说吧。超级快递。太无聊了，我们该做点什么呢？朋友们，我们去做些有意义的事吧。什么是有意义的事呢？哈哈，找到了。我们到底要干什么？看到那辆大货车了吗？它可是超级汽车哦。看到了，它正在送快递。没错，如果我们也去送快递，那我们就能成为超级汽车。行动。嘘，谢谢你啊，斑斑。没什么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好了，我们快走。我怎么感觉肚子里空空的？我帮你看看。糟了，你的快递不见了。什么？白老虎，开心虎，大事不好了！斑斑，请你保持冷静，发生什么事了？我肚子里的快递突然全都消失了，
希望大家能帮我找到他们。没问题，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巨无霸货车，搬搬。超雷达警车，雷克。跳跳出租车，皮娜。超级汽车出动。沿着街道找一找，一个两个找到了，还有很多继续找。跳啊跳啊跳一跳，森林里面找一找，一个两个都找到，还有很多继续找。超级快递员送货快又准，这不是我的。丢丢丢，开雷达，来到农场找一找，有个快递送错了，这是果园的快递。跳啊跳啊跳一跳，果园里面找一找，有个快递送错了，这是农场的快递。给我们吧！嘀咕嘀咕送快递，跳啊跳啊送快递，吭哧吭哧送快递，天黑之前都送达。你们为什么要拿我的快递？我们也想像你一样帮大家送快递。好吧，不过送快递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。对不起。明天正好有很多快递，我需要些帮手，你们愿意来吗？好呀！打败垃圾军团。我垃圾怪复活了，我要让整个城市充满垃圾，哈哈哈！这是什么？好可怕！啦啦啦啦啦！哈哈哈！垃圾军团出击！污染城市！污染城市！这是怎么了？啊！可恶的垃圾军团正在污染城市，我们必须马上行动。召唤超级汽车！的垃圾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
怎么会有这么多的垃圾呀？太脏了吧！哼，竟敢嫌弃我们！兄弟们集合，一起攻击！进攻进攻，垃圾臭烘烘，反欺负烂鸡蛋在发霉。嘿嘿嘿，进攻进攻，垃圾臭烘烘，电池污染塑料袋飞上天。你们别嚣张。这就完了吗？兄弟们，再次进攻！进攻！进攻！啊，好可怕呀！垃圾车，你快想想办法！垃圾的数量实在太多了，我也没有办法。我有办法，看我的！超级汽车，升级！强形态，分类垃圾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出发！蓝色、绿色、灰色、红色，我们都是垃圾车。玻璃、塑料、金属、报纸，全部装进蓝色。对，交给我。剩饭、剩菜、果皮、蛋壳，统统装进绿色。OK。生气，看我最后一步攻击！抽气抽气，弥漫空气，垃圾垃圾污染环境。一二三四，全面出击！抽气抽气，全部都清理！包围，困在原地！垃圾垃圾分类清理！哎呀，我完蛋啦！收工！亏了垃圾车，城市又变美了。保护环境要做好垃圾分类，不能随便乱扔垃圾哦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抓捕大行动。行动。上！快上来！嘿嘿，要发财了！这里发生什么事了？哥哥，你看，是小偷在偷东西。可不能让他们跑了。对，一定要把他们抓住。让我们召唤超级汽车。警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
小偷三兄弟，半夜偷东西，爬上又爬下，没有人注意，钻石珠宝和金币全部装到口袋里。城市守护者，谁在做坏事？把他抓起来！第五第五，我来了！小偷小偷，别想逃！完了完了，我们该怎么办啊？飞逃跑！跑！小偷不见了，这里太黑了，什么都看不清，怎么抓小偷啊？小偷实在是太狡猾了，不过我们是不会放弃的。没错，我们要保护大家。超级汽车升级，超雷达警车，警车有雷达，像很多眼睛，黑夜不用怕，也能看得清。无论小偷在哪，我一定会找到他。看你往哪逃！那还有一个小偷，站住，不许跑！小偷跑得快，向左右向右，警车要加速，向前追追追，瞄准目标快发射，小偷抓住他！嘿嘿，这回你跑不掉了。强升级，运动会风波。哈哈，运动会马上就要开始了，我的任务就是把运动员安全送达现场。嗨，优秀的运动员们，快上车吧。这辆车能装得下我们吗？不就三只小猴子吗？装得下，快上来吧。真的装得下我们了？这看来我得请个帮手了。哇，今年的运动会看起来好热闹呀，真让人期待。我还学了一套啦啦队加油操哦。加油加油加油。是谁带来的电话？贝勒虎、开心虎，我需要你们的帮忙。猴子运动员太多了，我的车子坐不下了。哎呀，别急。没问题，朱大叔，我们马上就来。召唤超级汽车。准时的公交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
准时的公交车，嘟嘟嘟嘟出发啦，车厢大，座位多，快速安全不犯错。快上车吧，别着急，别拥挤，乘客多也没问题，找位置快坐好，穿上车门就出发，抓好扶手，小心转弯，大大车轮转呀转呀，我又转悠公交车道，不管堵车跑得快呀，我是准时的公交车，公交车要开得稳，公交车要很准时，公交车要谢谢你送我到达目的地，下车请注意安全。我们也需要超级公交车，来啦。嘿，我们在这，快上来吧。哦，不行。又不行。还是不行。哦，看来我们上不去了，可是比赛就快开始了。这可怎么办呀？我有办法了，超级汽车升级。最强形态，双层公交车，都上来吧，这回肯定没问题。前跑，乘客个头高又大，别担心我能装得下，真舒服，双层公交速度快又跑得稳，路上风景特别好，开开心心就到了，我开开心心就到了。终点站到了，请乘客们有序下车。哦，谢谢你超级公交车，不客气，比赛要加油哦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赶走沙尘暴。今天的天气真好呀，很适合春游啊。空气也很清新呢。哇，这里的小花好漂亮呀，你帮我拍张照吧。没问题，一定帮你拍得美美的。三二一，好可怕。哼，我长得很可怕吗？皮皮你真讨厌。不不不，我是说沙尘暴，快跑呀。啊，我的小帽子。我什么都看不到了。啊，救命啊，救命啊，我们被困在沙尘暴里了。啊，是可怕的沙尘暴来了，看来城市需要我们，一起召唤超级汽车吧。吞吞的洒水车，超级汽车出动！洒水车爷爷，你能开得快一点吗？是啊是啊，太慢了。别担心，
这小小的沙尘暴可难不倒我，坐好了，要加速了。气净化，我最有办法。洒水车，洒水车，打开我的喷水枪，前喷喷，后洒洒，赶走沙尘暴，赶走沙尘暴。太好了，沙尘暴消失了。幸好你们及时赶到。洒水车爷爷，您可真厉害。啥意思？我有点困了。沙尘暴又来了。不好，好可怕。扫水车爷爷，快醒醒，快醒醒。我还想再睡一会儿呢。现在不是睡觉的时候，沙尘暴又来了，而且变得更大了。哎呀，这么大的沙尘暴，我还是头一次见呢。这可怎么办？它离我们越来越近了。守护城市是我们的责任，是时候升级了。来吧，超级汽车。升级！最强形态！螺旋洒水车！耶！准备战斗！嘿！洒水车爷爷真棒！嘘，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消灭大火怪。整个城市都烧毁！呼！怎么回事？呼！哈哈！不好，是大火怪！他在破坏城市！是时候召唤超级汽车了！
位的消防车。超级汽车出动！哇，火势越来越大了。我有点害怕，大火怪看起来好危险啊。不用怕，有我在，我们加速向前。我是勇敢有为的消防车，消防车，长长的水枪是我的武器，救援开始啦，水枪喷喷喷，熄灭你，熄灭你，看你怎么跑。大火怪，你完蛋了。见见我真正的实力！我是无敌又可怕的大火怪，大火怪，热热的火就是我的武器，看着，火环开始了，火球收收收，毁灭你，毁灭你，统统都燃烧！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哈哈哈哈！啊，好烫！可恶的大火怪！糟了，招魂的地方越来越多，我们可不能认输，守护城市是我们的责任。超级汽车升级，最强形态。消防车，消防车穿铠甲，全副武装，全副武装，小水枪变成了无敌大炮，发射，看我的火球，哎呀熄灭了，好可怕好可怕，我要快点逃，你逃不掉了。消防车向你全力追击，铠甲保护我不会受伤，打打水泡弹，不断攻击，可怕的火苗全都熄灭。可恶的火怪被我们打败，浓烟消失了，我们胜利啦！我就说嘛，我们一定会打败你的。超级汽车最强升级，正义的警车。一号车归位，二号车归位。快星火，快看，求救信号灯。这谁又危险？是淘淘。飞乐虎，我家进小偷了，你们看。淘淘，别担心，我们来帮你。超级警车，出动。偷，我是小偷，金币大钻石装进口袋里，悄悄地轻轻地，没人发现我，藏起来躲起来，谁也别想抓到我。不许动，举起手来。滴呜滴呜滴滴呜呜，我是正义的超级警车，小偷小偷跑不了，只要有我在你就别想跑。快跑，站住，不许动，跑呀跑呀跑，追呀追呀追，滴呜滴呜滴滴呜呜，我是正义的超级警车，
小偷小偷抓住啦，我错了，只要有危险我就会出现。淘淘，这是你丢失的东西，还给你。谢谢你们，谢谢超级警车。帮助你是我的职责。你喜欢蓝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，超级警车拯救小岛。起掉一辆。雪莉，我们来比一比，看谁钓的鱼更大吧。好呀。鱼儿怎么还不上钩呢？哦，我的鱼儿上钩了。哇，好大的鱼。为什么我一直钓不到呢？雪莉，钓鱼最重要的就是要有耐心哦。知道了。哦，哇，有鱼上钩了，一定是条大鱼。嘿，爸爸快来帮我。来了，用力呀。嘿，哎呀，哇，是鲸鱼。不好，小岛要被海浪推走了。啊，我们飘得越来越远了。别担心，我们可以找城市守护者帮忙。开心湖，天气真的好热呀。对呀，好想去海岛上吹海风钓大鱼。是谁找我们？飞龙虎，开心虎，救救我们！情况紧急，召唤超级汽车。力士吊车，超级汽车出动。大力士吊车，快把他们救回来吧。哼哼，放心，交给我。我是大吊车，看我长鼻子，嘿呦嘿呦向前伸。到了。我是大吊车，看我大钩子，不怕海浪不怕风。抓紧！风浪变大了。不害怕害怕，风浪越来越大，摇摇晃晃，真的太可怕，快快想办法。哦，别怕别怕，我的力气很大。是安全到达。谢谢你们救了我们。可是我的家，小岛飘走了，雪莉的家就没有了。哈哈，世事升级吧，也许我们可以把小岛救回来哦。好办法。超级汽车升级，最强形态，大力神吊车。轻轻飘起。
大，小小刀慢慢靠近。好厉害！长鼻子，小心翼翼，收到安全了。让我们再来一场钓鱼比赛吧。那我一定是冠军。嗯，超级汽车最强升级游乐园搬家。我们今天要去游乐园哦。太棒了。哥哥，我们已经很久没有去游乐园了。是啊，一会儿你想玩什么？我想玩摩天轮、旋转木马，还有碰碰车。没问题，今天我们要玩个够。耶！奇怪，游乐园里怎么一个人也没有啊？没有人不是更好吗？不用排队呀。啊，哥哥哥哥，我看见摩天轮了，我们快过去吧。嗯。啊，怎么锁住了？唉，摩天轮玩不成了。没事没事，我们还可以去玩旋转木马呀。嗯。啊，旋转木马也不能玩了。啊，我们去坐热气球。嗯。哦，终于找到一个能玩的了。哥哥，我们快上去吧。啊，杨爷爷，你在干什么呀？哦，我在收热气球啊。啊，为什么？看来你们还不知道啊，这里要建造大楼，所以游乐园要关门了。什么？游乐园要关门了？是呀。游乐园关门了，我以后就没地方玩了。开心果，别难过，我有办法，我们可以把游乐园搬走呀。嗯，游乐园要怎么搬走呢？召唤超级汽车吧。大力神吊车，巨无霸货车，超级汽车出动，游乐园搬家交给我们吧。大吊车，长鼻子有力气，摩天轮安装成滑滑梯，慢慢飘起，他们要放哪里？放我这里。轻轻吊起来，碰碰车快快推上来。
太好了，小朋友们又有地方玩耍了。任务完成。开心虎呢？怎么不见了？哥哥，我在这儿。超级汽车，最强升级。爱美的垃圾车。召唤超级汽车帮忙吧！哎呀，是什么味道呀？实在太臭了！让你们知道我的厉害！垃圾怪来喽！垃圾怪来喽！我们是脏兮兮的垃圾怪。污染环境我们最厉害，西瓜皮、塑料袋、包装纸、废电池、易拉罐、果核骨头，哈哈哈哈哈哈，都是我最爱。是时候消灭你们了，超级垃圾车，出动！垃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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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让我来消灭你，我是爱美的垃圾车，最讨厌脏兮兮。希望你们别再乱扔垃圾了，还有垃圾记得要分类哦。垃圾分类。你喜欢绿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。超级垃圾车，贪吃的货车。箱子又多又沉，我们该怎么搬到新家去呢？不，你需要帮忙吗？我们要搬家，可是东西太多了。一、二、三、四，好多啊，开心屋数不完了。对了，让我们的超级汽车来帮忙吧。嗨，你们找我是有什么好吃的吗？大箱子，小箱子，洋箱子，胖箱子，嘿嘿，重箱子，棒棒棒棒棒棒，我们要到哪里去？棒棒棒棒棒棒，谁能搬动我们呀？我很大，我很小，我很高，我很胖，呵呵，我很重哦。棒棒棒棒棒棒。二三四五，蹦蹦蹦蹦蹦蹦，我们要搬家。超级货车，出动！我是大货车，我有大肚子，吭哧吭哧，重重的货物靠我来搬运，吭哧吭哧，要搬家。叫我大大的、重重的，全都没问题。吭哧吭哧，还剩下一半，大货车加油！我还没吃饱呢。我是大货车，我有大肚子。吭哧吭哧，每天跑到东，每天跑到西。吭哧吭哧，要运货，请找我。箱子们排好队，全部装进去。吃饱出发喽！太好了，我们要去新家啦！
谢谢你，超级火车。你喜欢灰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超级火车，极速赛车。让我看看地图该怎么走。你追我呀！啊，我们的地图！怎么办？没有地图，我们就回不去了。别担心，我有办法。哟吼！终于轮到我上场了，比赛开始了吗？我准备好了，来吧。没有比赛，但是我们需要你的帮忙，把地图追回来。我可是一辆超级赛车，追地图？如果你能比龙卷风跑得还快，那才厉害呢。你说的没错，上车吧，我们去把地图追回来。超级赛车。出动！Are you ready？ 我是超级赛车，比赛已经开始，冲冲冲，跑跑跑，加大马力踩油门，全力提速往前冲，轰轰轰，隆隆隆，加油加油加油！冠军是我的。车比赛中的王者，冲冲冲，跑跑跑，加大马力踩油门，全力提速往前冲，轰轰轰，隆隆隆，加油加油加油，冠军是我的，成功啦！耶！多亏了超级赛车，我们的地图被追回来了。我可是冠军哦！你喜欢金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！超级赛车，调皮的挖掘机。又热又累，挖不动了。淘淘，你们在干什么呀？我们想挖大坑，建一个泳池。泳池好棒啊，可是我们遇到了一个大麻烦。瞧，有块石头，我们挖不动。淘淘别担心，我们来帮你。听说你们要挖坑？那还等什么，快上来吧。超级挖掘机出动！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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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！我是挖掘机，长着长手臂，轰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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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轰，伸出大铲子，干活最有力。大坑小坑，挖出来，挖出力，挖
级挖掘机，谢谢你。游泳真好玩，我也想试试。你喜欢橙色汽车球吗？一起来打开它吧。